冬春季节是呼吸道传染病的高发期，尤其开学后，孩子们接触频繁，交叉感染的风险就增大了。最近很多家长反映，孩子咳嗽反反复复老不好，吃了感冒药也没用，这很可能不是普通感冒，而是支原体感染。它们有什么区别呢？1分钟教会你。首先，普通感冒一般会出现像鼻塞、打喷嚏、流涕这种局部轻微的症状。那支原体感染呢，它的咳嗽较为剧烈，多为刺激性干咳，且咳嗽持续时间较长。那到了晚上呢，咳嗽还会加重。那我们再说说病程，普通感冒一般也就是3到5天，那支原体感染能持续2到3周。那普通感冒的话，即使你不吃药，我们多喝水、多休息，1个星期差不多也就自然而然的好了。但是支原体感染是要去医院检查用药的，否则会发展成肺炎，甚至对全身多个器官造成损伤。另外针对支原体感染，建议大家可以先用抗生素改善症状，比如环酯红霉素苷混旋剂，它呢是属于大环内酯类新型抗菌药物，是儿童肺炎、支原体肺炎中西医结合诊治专家共识的推荐用药，不仅耐药性低，还安全性高。同时呢，我们再配合上中药慢慢调养，日常饮食上呢也可以补充一些润肺的食物，比如百合、银耳、麦冬等等泡水。那以上呢就是普通感冒和支原体感染的区别。好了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底下给我留言。